金钱的味道。来定大金元宝，这皮儿能吃吗？不能。先吃个 AJ 蛋糕，哇！盒子是装饰品，哇！球。里面是水果，蛮好吃的。都是水果，一点都不腻。草莓炸弹慕斯，来一袋，再来一袋。哎，炸弹慕斯。
发芽。我是那种偏爱奶油的。这个不是抹茶味儿的，啊，我差一点那样吃了，你们让我竖着吃。这是我订的那个椰子什么，好像是凤梨味儿的。好听。这好硬，一会儿再吃。冰了。啊，太冰了。暗藏小心机呀、看，
米尔蛋糕。先和一个不长肉的果子。